湖南省10大高铁站，你知道分别是哪10座吗？本期视频就跟大家一一盘点一下。第10，岳阳东站，站场规模为3台7线。岳阳东站是京广高速铁路的中间站。2009年12月26日正式投入运营，2019年5月9日开工改造，2019年12月27日改造完成。岳阳东站总建筑面积51489平方米。第9，吉首东站，站场规模为3台7线。吉首东站是张集淮高速铁路与前吉高速铁路的重要枢纽车站。吉首东站于2021年12月6日投入使用，站房总建筑面积19999平方米。第8，娄底南站，站场规模为4台8线，主要途径的线路有沪昆高速铁路和娄绍铁路。2014年12月16日，娄底南站正式开通运营，站房总建筑面积为12000平方米。第7，衡阳东站，站场规模为5台11线，京广高速铁路、衡柳铁路、淮衡铁路交汇于此。衡阳东站于2006年12月8日开工建设，2009年12月26日投入使用，总建筑面积71667平方米，站房建筑面积22128平方米。第6，邵阳站，站场规模为5台13线。邵阳站是淮衡铁路和驿站铁路的交汇车站，始建于1960年，于2023年11月21日完成扩改并投用运营。邵阳站站房建筑面积43153平方米。第5，益阳南站，站场规模为6台18线。益阳南站是余下高速铁路上的客运站，也是8纵8横高速铁路主通道中重要连接点。益阳南站于2021年3月6日开工建设，2022年9月6日投入使用，站房总建筑面积35692平方米。第4，张家界西站，站场规模为7台17线。张家界西站是连接前长铁路与张集淮高速铁路的重要枢纽车站，也是集铁路、汽运、公交、磁悬浮等多种交通方式于一体的综合交通枢纽。张家界西站总建筑面积29万平方米，其中站房建筑面积为35215平方米。第3，常德站，站场规模为9台20线。常德站是十常铁路和余下高速铁路的交汇车站，也是中国湖南省西北部重要的交通枢纽。常德站站房建筑面积约59977平方米。第2，怀化南站，站场规模为15台19线。怀化南站是沪昆高速铁路、淮衡铁路、张集淮高速铁路交汇的枢纽车站。怀化南站始建于2012年10月，于2014年12月建成并正式投入运营，总建筑面积为54156平方米。第1，长沙南站，站场规模为13台28线。长沙南站是连接京广高速铁路与沪昆高速铁路的重要枢纽车站，是中国中南地区的区域性铁路客运中心，也是长沙铁路枢纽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是集铁路、地铁、公交、出租、磁悬浮于一体的大型现代化综合交通枢纽。长沙南站总建筑面积31万平方米，候车区面积4.4万平方米，最高可聚集37000名旅客候车。以上就是湖南省10大高铁站，您觉得排名是否合理呢？欢迎留言评论。